台湾为神器，应该安坐共安坐下。臭羊。内容是从教育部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释义：神器、臭屁，常用于对他人的贬词。用力。阿三妈真臭羊，不是讲自己外敖都外敖。阿三很臭屁，老跟别人说自己很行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，谢谢。